大家好，我是真实君。在上期制作关于人口大爆炸的视频时，我看到了一个很奇怪的数据。1959年，我国总人口是 6.7 亿，但到了1960年却下跌到了 6.6 亿。在基本每年人口增量都在2000万的情况下，这一年却下跌到了1000万。也就是说，如果加上平均增量的话，1960年的正常总人口应该是 6.9 亿才对。这就推断出了一个可怕的事实，1960年至少有3000万人非正常死亡。这是什么概念呢？当时日本的总人口也不过9000万人，那1960年到底发生了什么呢？这么多人是因为什么原因突然死亡的呢？真实君今天就带大家回顾一下这段历史。那为了方便大家更好的去理解，咱们要先读懂一个核心词语，共产主义。官方比较晦涩难懂的话咱们就不多讲了，简单来说就是社会主义的高级形态。在这个设想的共产主义社会里，每个人的地位身份都是平等的，没有贫富差距，人民生活水平都很高，生活物资都是按需分配，社会环境很和谐，精神世界很高尚，人与人之间只有真善美。这就是马克思同志所描述的共产主义社会了。在了解这个词后，再用一句话提前总结一下这段历史，这是基于错误的判断，急于求成产生的结果。那这么说完，大家应该都有一个大致的整体轮廓了。我们回到1947年这段时间，我们在教员的正确规划和不懈奋斗之下，完成了社会主义的基本布局，整体呈现人人有饭吃、家家有余粮的太平景象，而且全民思想高度统一，社会各阶层上下齐心，工业产值也在按每年 18.4% 的速度高速增长。那段期间，美国的工业产值增长率也不过 3.7%， 英国只有 2.9%。 于是在规划第二个15年计划时，周总理提出了要反对保守主义，也要反对急躁情绪的社论指导思想，意思就是后面15年的经济建设不能太保守，但是也不能太急躁，要在稳扎稳打中高速前进。但是教员不太赞成这样的计划，直接在这篇社论后面批复不看了。而那时候人民群众的建设热情高涨，经济形势发展势头正好，教员觉得这样的反冒进言论是在给群众的积极性泼冷水，于是便多次把反冒进作为严重问题公开提出了批评，并发表了题为必须坚持多快好省的建设方针，强调要鼓足干劲力争上游的口号，做到多快好省。简单来说，就是教员觉得现在发展势头正盛，应该乘胜追击去完成更大的目标，而不是唯唯诺诺的跨小步子。1958年，教员在广西南宁召开了中央工作会议，俗称南宁会议。参加的人呢，都是主管经济的中央领导，还有大部分地方负责的第一书记。主要议题就是领导经济建设的方法问题，并再一次批评了反冒进，还点名批评了周总理等人，最终确立了未来经济建设的道路，出台了工作方法60条。那里面最引人注目的就是提出了技术革命，要求各级党委紧抓社会主义工业、农业、财政、金融等，并给各个领域定下了任务目标。此次任务极大地鼓舞了参会的各级干部，教员估计按这个势头发展下去，中国可能会在3个5年计划内初步改变社会面貌。于是大跃进就是在这样不切实际但却十分鼓舞人心的激励下，在过高过急的任务压力下逐步发动起来的。那有朋友可能会问，大跃进和人口骤减有什么关系呢？看着好像关系不大，但它却是给后面发生的三件事做足了铺垫。第一个就是人民公社化。1958年教员等中央领导人在确立了社会建设大跃进的主要方针后，为了更加有力的发展，便改组了当时的基层组织形式，把人民合作社改成了人民公社化。简单来说，就是大家本来只生产自己合作社的一亩三分地，现在呢，为了实现一个更大的生产目标，我们形成一个大集体，一起去完成这个目标。原来一个合作社大概就是一个村子100-200户人家组成，现在一个公社有4-5千户乃至10000户，而且还把大家的生产资料统一收取，
劳动时再统一分配，吃饭呢也是把每家每户的粮食统一收取，成立了食堂一起吃饭，所有的粮食、牲畜、果树、自留地全都被收归公有，上交的东西多者不退，少者不补，全市范围内统一核算再分配，人民的物资、财物还有劳动力都随时会被生产队无偿调用。明确的说，就是从今以后就没有富人和穷人了，大家以后都是平等的，什么都平均分配，包括社员的衣食住行、生老病死、丧婚嫁娶、教育医疗等等，所需费用都由公社来负责。看到这，大家觉得这像不像我开头解释的共产主义？而这样的组织形式看起来还挺好的，但是问题也在，这造成了人民生产的积极性严重受挫。每顿既然都有饭吃了，那么干活总会有摸鱼偷懒的人，反正生产目标是大家的，完不成不会怪罪到我一个人头上来，偷懒干活还能吃饱饭，这样一来就浪费了很多平均物资。总结来说，设想是好的，但是现实却很骨感。第二个就是全民大炼钢，也是在1958年，我国当时由于钢铁工业十分落后，在南宁会议以后，教员便对钢产量提出了要求，由国家组织牵头开展钢铁大生产，一声令下动员了全国所有公社加入到大炼钢的热潮，争取15年内赶超英国。但问题是，人家当时已经进入工业时代，有了一套成熟的炼钢产业和技术，而我们除了自己的钢铁厂独立外，只能发动群众利用土炉子来炼制钢铁。这种炼制钢铁的土方法所需成本高，产量却很低，炼制的成品也达不到标准。更要命的问题是，炼钢需要生铁，哪里来？为了完成任务，于是便把公社里集中的锄头、镰刀、斧头、铁犁等生产资料拿来炼，反正就是想方设法的炼钢，只为达成那个钢产量目标。这样做的问题就是，生产资料没了，又何来的产量呢？那在这两项运动发起后，各地为了完成任务各显神通，有的拼命干，也有的欺上瞒报。那段期间为了鼓励民众，有很多浮夸的宣传海报和标语，最熟知的就是我们中学课本里的肥猪赛大象，玉米比人高了。而这样做导致的问题就暴露了，大家生产积极性没有了，都觉得好日子要来，不用辛苦劳作就有饭吃，反正一切有公社，然后还把大家的生产用具拿去炼钢铁，粮食产量更是雪上加霜。明面上看好像一副全民幸福欣欣向荣的样子，其实就是在坐吃山空，一片浮影。于是在1959年，老天就给了人们一个狠狠的大耳光子。那一年开始，全国各地开始了连续3年的严重旱灾，河南、山东、四川、湖北、湖南、黑龙江、安徽等全国大面积都出现了灾情，受灾面积达到了4463万公顷，也是这一年中苏关系破裂了，双方停止了一切合作和支援。到了1960年，苏联方面还强硬要求我们偿还欠下的外债。于是在天灾的持续扩大下，本就很多民众吃不上饭，国家赈灾捉襟见肘，还要拿出钱来去还账，一下子就彻底压垮了我们的生存环境。很多地方都是颗粒无收，加上之前的两件事铺垫，更是雪上加霜。于是全国就出现了大面积的粮荒和饥荒，严重程度不比电影1942差，很多地方甚至出现了易子而食的场面，惨烈景象可能只有经历过的人才能描绘出来。那出于特殊原因，其中的具体细节画面这里就不跟大家描述了。至此，那3000万人非正常死亡的原因大家应该都懂了。总结下来就是，内忧外患，天灾人祸一起来了。本来决策层只是迫切的希望人民幸福美好，能更快的过上好日子，但急于求成，决断错误，让天灾一下子砸穿了人们的现实。曾史军认为，无论是人为因素还是不可抗力因素，一开始决策的人肯定是没有坏心思的，都是希望人民能更好，国家能更强盛。跟大家介绍这些，曾史军也是压力山大，但他既然发生，便有他的历史意义，我们新一代的接班人应该去正视他，汲取教训，痛定思痛，然后去为更好的未来进发，给我们的子孙后代避坑指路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内容就到这里，我是曾史军，只讲真实的历史。如果你看完有所得，请不要吝啬点赞、关注、加个朋友。
我们下期再见。